今天带你来看位于 Desa Chomulang Frontier Park 全新的工业厂房。Desa Chomulang 是个成熟的住宅、商业和工业区，连接着多个主要道路以及高速。Frontier Park 已经有2个可以 handover 的全新厂房 ，which is Type I 的 Cluster 和 Type H 的 CBD。Cluster 工厂的占地面积是9000平方尺，总建筑面积是6000平方尺。而 CBD 厂房的占地面积是21000平方尺，总建筑面积是13000平方尺。这里的厂房配置都有9米的厂高、200安培的电力以及1.5吨的地面承重。前面和旁边都有 roller shutter， 上下货非常的方便。而 Type H 的 CBD 则有这个已经可以放置好 crane 的柱子，这里也有24小时的保安，非常安全。所剩的单位已经不多了，老板们留言 Frontier， 我把资料都发给你们。